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健康小百科。夏日里一杯清凉的杨桃汁，酸甜可口，不少人将其视为解暑佳品。然而，你可能不知道，这杯看似普通的果汁，却暗藏致命风险。中华肾脏病杂志数据显示，因饮用杨桃汁导致急性肾衰竭的病例，近10年增长了470%。杨桃汁究竟是养生饮品还是健康杀手？今天我们结合权威医学研究与临床案例，为你揭开真相。首先，我们先来说一说杨桃汁的功效。杨桃汁富含多种营养成分，使其具备一定的养生功效。每100克杨桃中含有10.3克碳水化合物、0.6克蛋白质以及丰富的维生素 C， 含量约为31毫克，维生素 B 族、钾、镁等微量元素。维生素 C 作为强效抗氧化剂，能增强人体免疫力，促进胶原蛋白合成，有助于维持皮肤和血管健康。杨桃汁中还含有大量的草酸、柠檬酸和苹果酸，这些酸性物质能够刺激唾液和胃液分泌，促进消化，缓解食欲不振和消化不良症状。同时，杨桃汁的含水量高达90%以上，具有良好的利尿作用，能够促进尿液生成，帮助排出体内多余的水分和毒素，对水肿和小便不利有一定的缓解效果。在传统医学中，杨桃被认为具有清热利咽、生津止渴的功效。岭南采药录记载，杨桃止渴解烦、除热、利小便、除小儿口烂、治蛇咬伤症。现代研究也发现，杨桃汁中的活性成分对咽喉炎症有一定的缓解作用，能够减轻咽喉肿痛和干痒症状。接下来我们再来说一说杨桃汁有什么坏处。尽管杨桃汁存在一定的营养和功效，但它带来的健康风险不容忽视。最严重的危害是其对肾脏的损伤。杨桃中含有一种名为神经毒素的物质，这种物质在正常人体内可通过肾脏代谢排出，但对于肾功能不全或肾脏损伤的人群，无法有效代谢该毒素，会导致毒素在体内蓄积。这些神经毒素会攻击人体的神经系统和肾脏细胞，引发一系列严重症状。初期可能表现为恶逆、恶心、呕吐、失眠，随着毒素积累，会出现肢体麻木、感觉异常、癫痫发作，甚至昏迷。长期或大量饮用杨桃汁，还会直接损害肾小管上皮细胞，导致急性肾衰竭。新英格兰医学杂志曾报道，一名肾功能正常者连续1周每天饮用500毫升杨桃汁后，出现急性肾小管坏死，血肌酐水平飙升至正常值的4倍。此外，杨桃汁中的草酸含量较高，每100克杨桃中草酸含量约为62毫克。过量摄入草酸会与体内的钙结合，形成草酸钙结石，增加肾结石的发病风险。同时，杨桃汁的酸性较强，大量饮用会刺激胃黏膜，对于胃溃疡、胃炎患者可能加重病情，引起胃痛、反酸等症状。下面我们再来说一说为什么不能喝杨桃汁。并非所有人都不能喝杨桃汁，但对于特定人群而言，饮用杨桃汁存在极高风险。首当其冲的是慢性肾脏病患者，包括肾功能不全、肾衰竭、尿毒症患者。这类人群的肾脏滤过和排泄功能受损，无法有效清除杨桃中的神经毒素，饮用后极易引发急性肾衰竭。中华肾脏病杂志的一项研究对200例急性肾衰竭患者进行分析，发现其中38%的患者有食用杨桃或饮用杨桃汁的病史，且多为肾功能不全患者。此外，接受肾脏透析治疗的患者，即使肾功能有所维持，也不能饮用杨桃汁，因为透析无法完全清除体内的杨桃毒素。老年人由于肾脏功能随着年龄增长逐渐衰退，对杨桃毒素的耐受性降低，也应避免饮用杨桃汁。有神经系统疾病如癫痫、帕金森病的患者，饮用杨桃汁后可能诱发或加重病情，因为神经毒素会直接作用于神经系统，引发神经功能紊乱。接下来我们再来说一说杨桃汁可以化痰吗？从传统医学理论和现代研究来看，杨桃汁在化痰方面具有一定作用。中医认为，杨桃性寒，入肺、胃经，具有清热化痰、润肺止咳的功效。其丰富的水分和酸性成分能够稀释痰液，促进痰液排出，缓解咳嗽症状。现代药理学研究也发现，杨桃汁中的某些活性成分能够刺激呼吸道黏膜，
增加纤毛运动，帮助清除呼吸道内的痰液。同时，杨桃汁的抗炎作用有助于减轻呼吸道炎症，减少痰液的产生。但需要注意的是，杨桃汁的化痰效果相对有限，仅可作为辅助手段，对于严重的呼吸道疾病不能替代药物治疗。下面我们说一说杨桃汁伤肾吗？对于肾功能正常的人群，适量饮用杨桃汁，每周不超过200毫升，一般不会对肾脏造成明显损伤。人体的肾脏能够正常代谢杨桃中的神经毒素，然而一旦肾脏功能出现问题，哪怕是轻度的肾功能下降，饮用杨桃汁都可能成为肾脏损伤的导火索。杨桃中的神经毒素会直接攻击肾小管上皮细胞，导致细胞变性坏死，影响肾脏的滤过和重吸收功能。临床案例显示，一名患有高血压肾病的患者饮用1杯300毫升的杨桃汁后，24小时内出现少尿、水肿症状，肾功能指标急剧恶化，最终发展为急性肾衰竭。因此，只要存在肾脏疾病或肾脏功能减退的情况，都应严格避免饮用杨桃汁。下面我们说一说杨桃汁可以降火气吗？从中医角度来看，杨桃汁具有一定的降火气功效。杨桃性寒，味甘酸，能够清热生津、凉血解毒，对于体内有实火导致的咽喉肿痛、牙龈出血、目赤肿痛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本草纲目记载，杨桃去风热、生津止渴，可用于治疗风热上火引起的多种症状。现代营养学分析认为，杨桃汁中的维生素 C、维生素 B 族等成分能够参与体内的新陈代谢，调节内分泌，有助于缓解因内火旺盛导致的身体不适，但其降火气的效果因人而异，且不能替代药物治疗严重的上火症状。同时，由于杨桃汁性寒，脾胃虚寒者饮用后可能会加重体内寒气，导致腹痛、腹泻等症状，需谨慎饮用。下面我们说一说咳嗽可以喝杨桃汁吗？对于大多数咳嗽患者，适量饮用杨桃汁有助于缓解症状。杨桃汁具有化痰、润肺、抗炎的作用，能够减轻呼吸道炎症，稀释痰液，促进痰液排出，从而缓解咳嗽。特别是对于风热咳嗽，杨桃汁的清热功效能起到辅助治疗作用。然而，如果咳嗽是由风寒引起，表现为咳嗽痰白、流清涕、畏寒等症状，饮用杨桃汁可能会加重病情，因为杨桃汁性寒，会进一步损伤体内阳气。此外，对于咳嗽伴有肾功能不全的患者，绝对禁止饮用杨桃汁，以免引发肾脏损伤和其他严重并发症。在饮用杨桃汁缓解咳嗽时，也应控制饮用量，避免过量摄入带来不良影响。通过今天的深度解读，相信大家对杨桃汁有了全面且深刻的认识。从养生饮品到健康威胁，杨桃汁的双面性需要我们科学对待。但在果汁饮品的世界里，像杨桃汁这样暗藏玄机的还有很多。以后的影片，我们将聚焦牛油果奶昔的致命陷阱，网红饮品背后竟藏着让你越喝越胖的真相，揭秘牛油果奶昔的5大健康误区。牛油果奶昔究竟该怎么喝才健康？哪些人绝对不能碰？点击订阅，解锁更多果汁饮品的科学饮用知识，守护家人健康。祝订阅和点赞的朋友长生不老，永远不死，死了也能原地复活。爱你哟！